车好还是马车好？哪个更方便？这雨连着下了三天，我们的金银花和果树刚种上，我有些担心啊。担心有什么用？庄稼人就指望天吃饭，别想那么多了，早点睡，睡着了梦里什么都有。这雨可算是停了，我去小后山看看果苗怎么样了。爹，我带青青去小后山采蘑菇，刚下完雨，蘑菇应该有不少，我怕有贪心的家伙去小后山偷采蘑菇。行，那你跟你娘说，让她去挖竹笋，那东西可比蘑菇值钱了。娘，你能分清那些蘑菇能吃，哪些不能吃吗？你娘又不是富人家的闺秀，天天跟山里的东西打交道，怎么不认识？行了，赶紧采蘑菇吧，这边的蘑菇都可以采，那边还有黑木耳，记得也采了。我去那边再找找一会，你过去找我。好的，娘。哇，这么大一只兔子，要是能抓到就好了，晚上可以吃肉了。它怎么自己往石头上撞，怎么不动了？哈哈，还没见过这么傻的兔子。娘，你快来看，我抓到一只好大兔子。好肥的兔子，起码有四五斤了，怎么抓到的？我刚刚在采蘑菇，见到这只肥兔子在吃草，然后就一下子撞在旁边的石头晕过去了。哈哈，真是只笨兔子，便宜我们了。晚上回去做干锅兔子。娘，这就是书上说的守株待兔吧？运气来了，挡也挡不住。谁？是我，大婶。这不是孙家儿子吗？你怎么跑到这小后山了？这里离村里可是很远的。我来山上想摘点野果子吃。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野果子。这座山上的东西都是我们家的，快拿出来。呀，人参，你从哪里挖的？就在不远处的石头旁边。你怎么会认识人参？你以前见过吗？见过，我爹去年就在小后山挖到一颗，他说这东西很值钱。带我们过去看看。大婶，就是这里。你把人参还给我们，这山是我们家的，东西也是我们的。青青，我们都是一个村的，这次挖到就算你的，下次不能过来小后山了。知道了，婶子，那我先回去了。男孩生怕夜母反悔，转身飞快地下山了。没想到这小后山居然还有野人参，真是一块福地。青青，我们也在这附近仔细找找看，还能不能遇到人参。好的，娘。夜母也没想到这小后山居然还能长出野人参，抱着试试的心态在附近仔细找了半天。娘，你快来看啊，这是什么花？上面还有红红的呀。这是人参啊，我先把它挖出来。哈哈，青青，你的运气太好了，挖到人参了，你真是咱们家的福星啊，什么好事都能让你碰到。哈哈，我就是福星啊。行了，别得意了，我也没见过几次人参，听你爹说这人参年龄越大越值钱。那我们赶紧回去让爹爹看看。娘，你真不管你女儿了，我也是你身上掉下来的肉啊。你还有脸说，嫁出去这么多年你回家过一次吗？现在我们日子刚好过一点，你回来就要这要那，也不问问你爹你娘这几年过得咋样。这是你们欠我的，当年要不是为了你儿子，我至于嫁给隔壁村的王二柱吗？他什么人你们不知道吗？大姐，你回来了，好几年没见你回家了。哟，这不是我那镶金边的弟妹吗？日子过得好了，细皮嫩肉的，在家里也不干活吧，穿的衣服都是西部做的。娘，她是谁啊？我怎么没见过？早上没刷牙吧？青青，虽然你说的是实话，但是别乱说，这是你姑姑。娘，我怎么不知道还有个这么厉害的姑姑？小丫头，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来，让姑姑看看，姑姑给你买糖吃。给你，这可是人参，你小心点，看别弄坏了，可贵了。哈哈，人参这可是好东西啊。娘，你还说你们穷，人参都有，那这人参就当利息了，我还会回来的。哼，还我，这是我挖的人参，想要自己去挖？这么大的人了还骗小孩子，害不害羞？小娃娃，你当这人参满大山都是吗？这是你爹欠我的，想要找你爹要去。走开，别挡着本姑娘的路。爹，我大姐这是怎么了？跟变了一个人似的。他这几年日子过得不好，也是我们的错。那王二柱天天游手好闲，地里庄稼一点不干，你大姐命苦啊。那他这次来是有什么事吗？这么多年都没回来过，一回来就闹。还不是听说咱们日子过得好了，估计是那王二冷眼红了，就让你姐来家里要钱要东西，张嘴就是一百两。他还真敢张嘴，真当咱们家是开银庄的了。行了，不说他们的事了，
晶晶，你刚才那人参是从哪里挖来的？那可是稀罕货，老值钱了，年份越大越值钱。爷爷，那人参是我们在小后山拉的，还被孙家儿子挖走一颗。那小子就是皮得很，天天在山里乱窜。小后山我也听说过有野山参，但是从来没遇到过，看来你们运气不错。行了，老头子，趁着天还早，你赶紧把驴车拉过来，把后院那些干货拉去县城卖了，我怕夜长梦多。那王二愣是啥人你也清楚。老爷子听了这话心里也是一紧，赶忙去拉驴车了。